好，最近很多人问我说从日本买回来的家电到底在台湾可不可以使用因为日本的电压是100伏特嘛那我们台湾的使用电压是110伏特所以从日本买回来的家电在台湾使用到底会不会有什么问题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从日本买回来的家电比较常看到的就是左边的这个吹风机，或者是右边的这个电子锅，当然不止这些啦，这只是其中之一好，那我做了一个比较表来跟大家做分析说明那我们以这个从日本买回来的1100瓦的这个吹风机为例的来做分析那根据欧姆定理我们把这个电压、电阻、电流、电功率把它做一个比较好，那电压的话，在日本是100伏特嘛，那买回来台湾以后，它的使用电压变成110，所以它的差异就是在台湾的话，它电压会多出10%大概10伏特左右那电阻的话，根据欧姆定理我们用 R 等于 P 分之 V 平方把它计算出来，大概这台吹风机它的电阻有9.1欧姆那买回台湾的时候，它的电阻一样不变是9.1欧姆那电流的话，根据欧姆定理I 等于 R 分之 V， 所以算出来这一台1100瓦的吹风机，它的电流是11安培那在台湾的时候因为我们电压变成110伏特嘛，所以算出来电流会多出1安培，大概12安培那电流比较大的话，大1安培的话，对于这台吹风机来讲，就是它会比较热一点点，大概热10%啦10%。那以电功率来讲，这台吹风机在日本是1100瓦，那在台湾因为电压就是多出10%嘛，所以电功率会变成1320瓦，所以会比在日本使用的时候多出220瓦那就是以在台湾使用跟日本使用的话，电费每小时会多出大概0.2度电以台湾的电费每度3块的话大概会是那个多出0.6块好，从这个分析表就可以知道日本100伏特的这个电压或者电器使用在台湾110伏特理论上是没有什么问题那我们来看一下台湾有没有什么相关的法规规定好，根据我们台湾的电业供电电压及频率的标准第4条里面有写就是交流电的电压它的电力跟电热的电压变动力高低以不超过10%为限那我们结论就是说日本的电压100伏特的电器买回来台湾使用110伏特，它的电压就是刚好在这个10%的这个电压规定范围内所以可以放心的使用是没有问题的好，以上跟大家分享谢谢大家。